当然，我们说这个当时这个春秋时期，这也有些例外。我们说是事物是吧？发展不可能什么，都是完全都一样的，也不太可能是吧？所以说当时地方秦朝人这个顾仲高，这个秦朝的一个很有名的学者吧，顾仲高，他就研究的结果，他认为什么？他说这个楚国的制度啊，跟这个其他国家都不太一样啊，不太一样在哪里呢？他说这个楚国是吧？当时这个楚国的制度是这样子，就是这个主持这个国政的最大的贵族是吧？来这个主持国政，他那个名称叫做令尹，令就是命令的令，尹就是这个一这个字把这个人单立人去掉了，就是成了这个尹了是吧？他说这个令尹呢，他说他只要犯了一点错误是吧？这个绝症。国君，国王嘛，就是楚王嘛，就可以把他这个杀掉，啊，杀掉，所以他说这个在这楚国是吧？他这个重臣就是这个有权的、权力很大的大臣是吧？他也可以被这个君主啊，因为他犯了错误，就可以把他杀掉。所以这样对于其他的这个官僚来说是吧？有这个很大的证据作用，对不对？所以也就是说，这其他的官僚是吧？一般就是不太敢于这个是吧？就违背这个君主来这个做一些这个错误的事情是吧？所以啊，他说这个楚国啊，这个权力啊，在这个君主这个手里面是比较强的。当然，我们现在来看是吧？像春秋时期，像楚国这样的这种情况，在当时来讲是比较少的。也就是说，君主的权力有这么大，他可以动不动就可以把这个犯错误的这个执政，可以把他杀掉，是吧？这个是在楚国来说，这是像这种情况是比较少见的。就其他国家，就是说君主一般就是不太能够把这个犯了错误的这个大臣可以把他这个轰下来或者把他杀掉，是吧？那么在春秋时期是吧？我们说当时这个政治形势是吧？正如这个孔子所说，他说当时孔子说礼乐征伐自诸侯出，是吧？什么叫礼乐征伐自诸侯出呢？就是说当时这个什么，礼制、乐制是吧？还有征伐就打仗、军事是吧？都是什么？像这种大事情是吧？都是由这个诸侯来这个。决定是吧？那么这是当时一个政治一种特点了，是吧？那么孔子说，我们说这个事物在外都是不断发展的。他说再进一步到春秋这个以后，春秋这个中期后期以后什么？他说这个礼乐征伐就是这种大事情是吧？决定这个大事情的这个是吧？决策者是吧？已经不是这个国君了，就是什么？所谓自大夫出，就说到春秋这个以后什么，春秋这个中期以后什么，一个国家啊，修订这个礼乐这种大的制度，或者说军事方面是吧，要出兵打仗是吧，这个不是由这个国君来负责，而是由什么，他这个所谓权宜于下，由这个比较下的这个大夫就是贵族了，大的贵族他们来。起这个决定性的作用，是吧？所以这样，我们说这个发展下去，是吧？就是权力，是吧？从这个原来从这个周天子，而且下移到这个诸侯，再从这诸侯又移到这个贵族，是吧？所以一层一层的往下这个移动，是吧？所以这样就服下了，是吧？战国初年，是吧？出现了三家分晋、田氏代齐的这样一个政治格局。我们说这个君主这个权力是吧？我们说在春秋时期，我们说现在看来是吧？他这个权力是有限的，是吧？很多这个大事情的一个决定权，往往不在君主手里，而是在由这个就是说大的贵族这个重亲啊，他们来这个处理啊。那么关于这个亲的情况，我们就简单说一下。我们说一般当时这个一个国家是吧？有这个三个卿，当多了像这个周天子有六卿，
那是比较特殊，因为州比较大嘛，是吧？它也有六级。那么一般的这些国家，因为它国家比这个州要小得多了，所以它一般就有三军，有的甚至就二军，是吧？那么这个由这种制度是吧，也说明就是什么，这个亲来这个主政是吧？也不是说是制度上来讲，不是说是因为他是几个亲嘛，有几个亲的是吧？所以也就是说，他不并不是一个人说了算的这种制度是吧？因为他这个亲，他都要比这个一个人多于一个人呢，二个，两个或者三个，甚至多的是六个是吧？所以他这样很自然也形成一种什么呢？我们现在说的这等于是一个众亲的一个会议，我们说这个是否在当时更重要，就是说这个当这个决定这个大事情是吧，不是一个人说了算，因为他是有几个亲嘛，总是要几个人是吧，几个人采取是吧一种这个协商的这样一个形式是吧，那么这个很有意思的是什么？当时啊，就是说这个。在很多这个几个亲是吧，来商讨一件事情的时候是吧，他们最后怎么来通过呢是吧？那么当时有一种这个形式就是叫做从众，从就是这个服从的从，众就众人众，就从众的形式。那么这个我们说很值得注意，就是由这个是吧一件事情是吧，有几个亲大家来商讨，商讨的结果怎么样呢？大家意见不一致，那么最后怎么办呢？怎么通过呢？是吧？以这个所谓从众的形式，就是说这个多数人说了，是吧？我们根据多数人的意见来这个决定，做出决定，是吧？这个是很有意思的，是吧？例如说，我们看这个《左传》这个成公6年的时候，是吧？晋国跟楚国在绕角这个地方发生这个战争，发生战争以后，是吧？晋国这个重亲，因为他不止一个亲的是吧？在这个前线打仗的是吧？有好几个，可是他们的主张不一样，说到底怎么打，大家意见不一，是吧？所以说最后这个主帅是吧？这个起这个比较关键作用的这个栾书是吧？这个晋国亲里面一个就是一个等于是一个挑头的吧，是吧？他就以什么最后以这从众的方式做出决定。就是说这个意见什么大家不一致，最后什么呢？根据这个多数人的意见为这个原因这样做出来的。所以我们从这个看出来，春秋时期是吧？我们说君主也好，这个卿大夫是吧？他们都不能够这个独断独行，不能。这个表明什么呢？表明就是士族制下面的这种民主制的残余是吧？在春秋时期还没有完全泯灭是吧？所以这样我们说，这样我们就回答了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说这个春秋时期是吧？我们说当时很少出现有这种专制的君主他为什么这个专制君主不容易出现呢？我们想主要就是这个是吧？古老的这个士族制的残余，就是这种民主制的残余是吧？还起在这个社会上还起一定作用，它对于这个专制是吧？起到一定这个抑制的作用，所以我们说这个当时不太容易出现这个专制政治，这个原因就在这儿。我们说这种这个就是说这个一种民主这个残余，民主制的残余是吧？我们说这个在这个春秋时期这个政治军事当中是吧？我们说经常能遇到。例如说，这个像这个晋国跟楚国是吧？这个邲之战这个邲之战的时候是吧？我们看到就是什么，晋国这是一场很大的一个大战是吧？两个国家这个是吧？调动了大量的军队是吧？那么这个在这场大战当中是吧？我们就看出什么呢？晋国，因为他这个晋国的军队里面是吧？他有这个。这个高级将领有好几个了，是吧？可是他们这个意见就不一致，意见不一致，所以这个不一致，我们说这个对于这个军事来说，这是个要命的事情，是吧？你说打仗的时候在前线，是吧？
就一定要这个大家比较这个是吧，能够这个意见一致，这样才能够这个打胜仗是吧？如果大家意见不一致的话，很可能就被这个敌人打败是吧？所以我们看密集战也是这么大一次有名的大战是吧？最后说晋国只有这个他不是分这个三军嘛，上军跟中军呢都败了，被楚人打败，只有这个下军呢没打败是吧？没打败，就说明这个什么，大家这个互相之间这个不一致的这个危害性有多大是吧？还有例如像这个《左传》这个襄公14年，就讲这个也是讲这个晋国跟这个秦打是吧？跟这个秦国打仗。那么当时，例如说在晋国的军队里面，那么这个主帅有好几个主帅了，是吧？像这个荀，姓荀呢，就是荀氏跟这个栾氏，这个两家就是他们意见不一致，而且各不相让，是吧？大家都坚持这个自己的意见，是吧？所以说最后什么，我们就可想而知，像是吧这样的打仗的话，肯定他取，然后不会胜利的。所以最终是什么？这个晋国是。无功而回，因为在这个，因为大家这个战场上是吧？这个主帅的意见大家都不一样，所以大家这个最后不容易取得胜利，对吧？所以大家最终的结果就是这个无功而回。我们说这个就是缺乏一种什么，在这个战场上缺乏一种这个大家必须。所这个要服从的一种统一的号令，形成不起来是吧？大家这个各说各的，各想各的是吧？所以这一点我们也看出是吧？就春秋时期跟后来这个不一样的地方，因为我们知道到后来的话，我们说这个军令统一是很重要的，不管打什么仗，对不对？都必须要服从嘛，服从一种这个一种命令是吧？不能这个大家你说你的，我说我的，那不行是吧？所以这春秋跟这个以前不一样的地方，第五个小题目就是讲一下这个曹国人之治跟这个大众的这个议政权的问题，是吧？曹国人，曹就是曹燕的曹吧，是吧？曹这个国人，我们说这个在春秋时期是吧？我们说这个我们研究春秋政治史，我们是吧？大家非常容易发现的就是什么？就在政治领域当中，当时存在着什么民主制的残余，是吧？那么民主制的残余也表现在，例如说曹国人跟这个丞相，当时有这个有不少的议政权，是吧？这个两方面能表现出来，表现出这个民主制的残余的存在，是吧？那么何谓这个曹国人呢？曹国人就是什么？国君要去朝见这个国人。同时呢，不光是朝见的问题，而且还要什么征询他们的意见。当然这个是最要紧的，是吧？就实际上就是要征求大家的意见，听大家的意见嘛。所以这个在这个《周礼》这个《秋官》里面，《秋官》这个小司寇这一章节里面就说了，说什么呢？说这个小司寇他的这个职能之一是什么？就掌握外朝之政。以治万民而寻焉，这个几个字很重要。治就是什么召集这个什么万民，许许多多的老百姓，而来什么呢？来寻就是这个我们今天讲的这个询问的询，征询的询，就是说要把老百姓都召集起来，然后呢来询问，来征求他们的意见。那么征求这个当然并不是说所有的事情都要去征求，它主要是大事情，是吧？那么这个在这个周礼里面就是有三类大事情必须要由这个君主来出面，把这个老百姓召集起来来征求他们的意见。哪三件事情呢？一个叫做询国危，就询问什么呢？国家现在发生的这个危急状况呢，是吧？这个国家很危险的，是吧？第二是什么？询国迁，国迁是什么呢？就是首都要搬家了，那么这个对于任何政权来说也是个大事情，是吧？这个搬家，因为这是个很大的一件事情，这不是个轻而易举的事情，
不仅在古代或者现代，是吧？国迁要搬家了。第三呢，就是寻立军，这个也是大忌，就是经常就我们前面所讲的这个君主，这个在继承方面，继承就接班方面是吧，出现了危机了，怎么办？那么这个也这个国家的这个大事情是吧？你要立哪一个人为君主比较合适？那么这个也是很重要。你要立的不对了是吧？这个就影响这个是吧？以后这个政事是吧？所以这个三件事情就国为、国迁、立君这个三件事情是吧？那么这个在这个《周礼》里面就是所谓要讲的所谓三寻国人。这个三件大事都要去征求，把这个大伙儿召集起来，就征求他们意见，是吧？那么周礼这种这个说法是吧？我们说在《左传》里面，我们完全得到了落实，因为在《左传》里面都有啊，关于这个什么寻国为人、寻国迁什么立君都有具体的事例摆在这儿，就证明我们说周礼里面讲的，这是。在春秋时期它的这个实际存在的一个事情是吧。那么先说这个外朝，所谓这个外朝什么，它是按照古人说法，在这个当时这个在这个首都里面，这个外朝什么，在库门之外，皋门之内，当时在他这个君主住的那个就跟现在这个皇城一样是吧。那么这个里面它有这个库门，有这个皋门是吧。那么朝是指什么呢？朝就是指现代化来说就是广场，一大片那个广场。因为这个我们知道在古代是吧，这个都城里面是吧，这个王宫或者这个宫宫，就是这个君主这个宫廷的这个外面都有一大片这个什么空地，就广场。那么这个广场我们说他这个是一种这个非常古老的习俗啊，就君主在广场里面把这个大伙儿召集来，因为你没有广场不行的是吧？因为参加人很多了是吧？老百姓是吧？所以一定在一个广场里面啊。那么这是一种非常古老的习俗是吧？我们看这个《尚书》这个《盘庚篇》里面，盘庚不是他要迁殷嘛？就他决定要把这个商朝这首都要搬家了，要换另外的地方。当时就碰到什么呢？很多老百姓都不干啊，因为当然我们说这个搬家这是个大事情了是吧？这个因为社会涉及到这很多老百姓具体利益，所以这个老百姓这个想不通，反对。后来这个盘庚采取什么办法？就是王命重，系置于庭，就这个盘庚就下一道命令，将让老百姓什么都到这个广场上来，然后来呢互相之间来这个商议，这个实际上他就是动员嘛，去说服这个盘庚，就是在广场上面就是召集了很多这个老百姓，然后来这个就是来说服这些老百姓啊，这个迁都一定要迁都，这个商朝当时一定要迁都，不迁不行的，对吧？